就这天还能骑车吗？就这个风啊，吹得我都有点害怕呀。我感觉我这个帐篷拽根绳子就要飞了。在这个狂风大作的天气里，只能选择躺平了，躺得平平的。雨停了，出来下雨，来了几个交警在这堵车呢。刚才这里停了好几辆警车，我一出来，我还以为我被包围了呢，原来不是看我的。一只讨食的小流浪猫，我给了它2片肉，又给了它土豆，它挺爱吃土豆的啊。来，让我摸摸你来。呀，这么友好吗？来，你是混哪片的？你是混哪片的？呀！这么可爱吗？你这鼻子是受伤了吗？鼻子是受伤了吗？干嘛你要进来啊？你要进来吗？呀！你要进来呀？那来吧，来吧。来吧，那你不能吃，那是我吃的。那是我吃的，你不能吃，小猫咪。你要干什么？来看看。呀！这么友好吗？你认识我吗？那你不能吃啊，小猫咪，那个很辣的，你吃完了之后你就拉肚子的。困不困？困了就睡一会儿吧。你干嘛？你要干什么？你要干什么？我是上官，一个人一台自行车，横跨亚欧大陆。我现在已经来到了我骑行的第9个国家——波黑。我现在的位置呢，就是波黑跟塞尔维亚的边境的一个小城。在这里，曾经发生了一起令人悲痛的屠杀事件。这个事件的起因呢，是塞尔维亚人民、塞尔维亚的军队，他们跨过波黑的边境线，来到波黑的境内，然后对他们这里的一个村庄、一个镇子，然后进行了疯狂的屠杀。现在这里就是波黑政府为了纪念在这个屠杀当中失去生命的平民老百姓而修建的这个墓地。在这里被塞尔维亚的军队屠杀的人民有1万多人，但是在这个事件当中，到目前为止，塞尔维亚这边的人他们是不承认的。但是波黑政府这边还是把当年的这个屠杀事件，为了纪念这些人，这些普通的老百姓，在这个山坡上修建的这座墓地，在这个每一座的墓碑下面，都埋藏着曾经的一具鲜活的生命，但是他们已经长眠于此。可能会有一些幸存的人，但是在这些幸存的人当中，他们的记忆当中是伤心的，是悲痛的。他们的亲人在这次屠杀当中全部付出了自己的生命，
永远的埋藏在这里了。在这座一望无际的墓碑下面，埋藏的不是烈士，这里更不是墓地，这里埋藏的都是普通的老百姓、平民，他们是因为战争而付出了他们宝贵的生命。这里埋藏着1万多具尸骨，他们其中有老人，有妇女，有儿童，也有少年。在这个不为人知的墓地，也会有人过来祭拜，过来纪念。这里也许埋藏着他们的亲人，他们的爱人，他们的家人。他们是幸存者，他们是不幸当中的万幸，他们存活了下来。存活下来的人是孤独的，无依无靠，留给他们的记忆当中只有痛苦。前面的这座墓碑是比较特别的，上面记录着所有不幸遇难的人，他们的名字以及他们的出生年月日。这就是在近代史上欧洲的斯雷布雷尼察大屠杀事件，就是塞尔维亚族人对波黑的穆斯林族人民的大屠杀。